旁边。我感觉这次有可能会翻车。今天我们看一下这30碗重庆小面，也就是3斤重庆小面，它是不是能挑战成功？其实我就是在担心一个问题，就是它吃不吃得饱。我发现你的消化能力真的好强啊！跑个5公里回来又能继续搂一顿了。对，跑个5公里回来又能继续吃，就是传说中的那种，如果不是因为时间限制，它可以一直在这里吃下去，是这个意思是吗？对。30碗重庆小面在30分钟之内吃完就算挑战成功，成功了之后就有奖金1288，外加我们香料重庆小面调料28桶。朋友们，给你们说一个很扎心的真相，如果说哈，你买的那个小面调料是外省发货的话，那也真的是上了莽当了哟。你想嘛，重庆小面调料，那当然要是重庆生产、重庆发货才是正儿八经的重庆味道噻。我们香料重庆小面调料都是重庆本土品牌哈，而且那个里头都是不含一滴豆瓣酱，也不含一滴甜面酱的，是正儿八经按照我们面馆的配方给大家1比1还原而成的。一旦面馆吃啥子味道哈，你个人回去煮去都是啥子味道，而且其他佐料都不加辣，只需要加上一勺我们香料重庆小面调料，一拌面条啦，拌米线啦，拌炒笋啦，拌凉菜呀，煮麻辣鱼都得行。恁个一桶的话有2斤了，一煮2两小面可以煮个40碗，还在犹豫啥子？点击视频左脚接到去，认准香料，吉祥重庆味道。我们从重庆渝北、重庆巴南、重庆垫江3个仓同步发货，并且我们现在小面调料啊，在新疆的云仓也可以发货了。如果说是新疆的朋友拍小面调料，就直接从新疆发货；其他地区拍的统一都从重庆渝北、重庆巴南、重庆垫江3个仓发货。咱们一定是重庆发货哈，重庆本土的一个实体门店的那种小面调料的味道。啊，一定不是说那个什么挂羊头卖狗肉，卖的是小面调料，咱你拿回去吃又不是那么回事儿，一定不是的。重庆必吃的重庆小面，现在屋头轻松都能还原了，用的都是我们那个香料重庆小面调料，面馆同款配方，经过多次的口味测试，最终才让大家能够在屋头随时随地都吃到那种重庆味道。朋友们哈，你把它拿起回去煮面条啦、拌凉菜呀、打蘸水呀，通通都得行，而且煮面条相当简单。把它舀到碗头，用点面汤化开，把面煮熟了放进去，像我那个搅拌均匀都得行了。朋友们，快点点击视频左下角哦，把香料重庆小面调料带回家。你收到的重庆小面调料是不是除了韩味儿就是豆瓣酱的味道？那根本就不是正宗的重庆小面调料。吃过重庆小面的都晓得，外省生产发货的小面调料都是用豆瓣酱、甜面酱煮出来的，吃起来都不正宗。要想吃正宗的重庆小面，还得看我们重庆本地生产发货的。吃面的时候来一勺麻辣熏香，味道简直是不败了。快过来看，这是我们的小面调料，看起是不是特别有食欲？麻辣鲜香，看得见的辣椒和花椒。你拿回去直接把面一煮，调料一放一拌就可以吃了，其他啥子调料都不用放了，非常的方便。也就是说，你不用来重庆就能吃上一碗正宗的重庆小面。还真不是我吹哈，自从买了那个重庆小面调料之后，我再也不想到外面吃小面了。它特别的香，而且很方便，没有时间做饭或者不会做饭的，选它就对了。用它来拌面、拌粉儿、拌凉菜都可以。这桶小面调料已经是我回购的第2桶了，真的很好吃。这样一桶2斤可以吃好久了，真的建议大家可以陪着我去试一试。